老大，上次老爷吃小老鼠说的七里八拉的，这样好难看。小老鼠有什么好吃的？要吃吃大的。小外甥，看见螺丝好大哟。小外甥，回家啦。我在家，五哥。捡多少吃多少，谁叫你偷懒的？吃螺丝那么费事，我还是不吃了吧。那你就别后悔哦。小外甥，把姥姥鞋看一下。姥姥，你的鞋有点臭哎。你的鞋才臭呢。嗯，好香哦。小外甥，快来尝一下。姥姥，这还真挺好吃的，你心就出来了。哇，好香哦。小外甥，姥姥的吃相好看吗？比姥爷的好看多了。